跟那又出去放动啊，现在个还有鱼车，准备到个来放3架，两个来包上去。到一架放好，以及一个油封包底。等架放好，像样的地方去90%的油能够把蜜蜂诱过来，再到回鱼车放下去。到3架油放好，像样个风水包底，离放个高楼一般都得80%以上。这个新2个鱼车，一来又放2架。跌了几斤的菜地，为了又新那个好鱼车，老板新的鱼车的190%离放的，跌了几斤马路，又放2个洞啊，一来一架，顶了一架，跟它速度上快个，放8个洞啊，技巧新好2个好鱼车。哎呀，这个风水包底啊，给它放2架，放个毛豆洞，前方放3架吧，技巧2个鱼车，好吧，那总共放12个洞，跟它填吧。那这方面跟它关注啊，老鸟粉当江山这方面。